山东龙口东海旅游度假区，这是一套步梯3楼85平方的全明通透的2居室，这是它的一个客厅。我们看装修呢，是一个相对来说比较老一点的装修，但是保持的非常干净。这个房子呀，业主基本上就是没有怎么居住。咱们这个小区呢，离海大约是咱们这个小区的这套房啊，大约离海是1000米左右。虽然离海远一点，但是小区的特点呢，就是生活配套设施特别的齐全。小区门口有3条商业街，拥有完善的购物啊、交通啊、医疗啊等等这些商业配套。我们看厨房也特别的干净。房子装修完以后呢，业主因为是度假使用的嘛，基本上啊就没怎么过来住，保持啊都是比较干净的。而且我们看厨房外面呢，还有一个独立的餐厅，4人位的餐台，看上去空间也是挺大的。房子是一个明卫，我们看卫生间也是比较宽敞，淋浴的区域啊，热水器或者一个简单的一个小洗衣机都在卫生间里面，基本上可以说是做到了拎包入住吧。双南卧的一个设计，采光非常的好。这面是我们一个南向的次卧，一个飘窗啊，一个飘窗也非常高，采光还是不错的，1.5米的大床，然后这边有一个大的一个衣柜，旁边就是我们的另外的一个主卧，主卧的面积就比较大了，因为它拥有一个南向的一个阳台，已经做了封闭，所以说看上去特别的宽敞，而且还安装了一台空调，夏天居住啊也是比较方便的。这就是一个1.8米的大床，主卧里面并没有摆放衣柜，需要我们自己配置。像这样一套步梯3楼的房子，10几万的房子呢，我觉得比较适合中老年朋友在这块临时的旅居度假，或者是刚刚来到龙口的年轻人需要工作啊，又不想过多的投入的，都在这面居住是比较方便的。因为咱们的小区南面就有很多的企业，上下班还是比较方便的。好了，如果你想了解更多的详细信息，可以在评论区下面评论留言，我们一起来聊聊吧。